炎热的夏季，各地纷纷开启了烤地瓜模式，眼瞅着温度一天比一天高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一丝丝要融化的恐惧？或许有人会说，没有空调的那些年，古人不也照样活过来了？哪有现在的人那么娇气？那么，古人到底是如何度过火辣辣的夏季的呢？接下来就带大家一起大开眼界。零一手动扇风法风扇可以说是古代人的消暑利器了，在中国已经有3000多年的历史，缺点就是要靠人手来摇动，达到凉爽的效果。穷人只能自己扇啊，扇有钱的人就是丫鬟给你，扇有钱又有脑子的人更是发明出了风扇雏形，还放个冰块在前面吹出冷气，只可惜还是得牺牲一人来运转达到凉爽的效果。02冰鉴冰窖，其实古人也有在用冰箱啊，那时候的冰箱叫做冰鉴，只是那时候科技不发达，要通过外层放冰，里面才能冰镇。同样的原理，古人也做出了空调房，叫搬运工从远处收集天然冰储，存在地下室形成空调房。当然，这只是土豪富豪们的专利。03深井，古代空调为了取凉，古人也是斗智斗勇，在房间里挖一个深井，井口盖上有7口的板子，因为板子下方常年恒低温，与屋内的热空气形成温差对流锁，一夏天的时候就由你往板子上一站，冷气从下面涌上来，真是一个很聪明的 idea， 完全充分运用了物理学的原理。04人造空调房，为了降温，古人真的无所不能，利用巨型水车模拟降雨或者瀑布，然后外围利用大型水力摇扇，对着水帘扇风向建筑制造冷气，听起来就很贵哦。看起来应该是超级无敌有钱的有钱人的世界，就是不一样。所以说古代的人也是千方百计，不惜花费金钱外怪来弄降暑的呀。也许此时此刻，我们才明白，原来自己是多么的幸运，活在了有空调的时代。如果在古代也能轻易享受到空调，大家还用得着那么费劲儿吗？如果喜欢，记得关注我，每天持续更新的我